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我们发现，在生活中有很多人早上起来总是有那么一口痰，甚至有一些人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，总觉得老是吐不完，特别是一些肺气肿、慢性支气管炎的人，喉咙特别多的痰。那么其实这个痰是怎么来的呢？如果你是这一类人群，一定要有一个认识，其实这个痰是湿聚成的痰，不管它是痰也好，或者湿也好，它们可以说是同一类的东西。那么这个痰湿是怎么来的呢？很多人以为这个痰是喉咙的问题，痰其实是肺的问题。其实在中医里面认为，肺是储痰之器，而脾才是生痰之源。这个痰湿其实跟我们的脾有很大的关系。中医里面所讲的脾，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这个功能，叫做运化水谷。脾除了这个功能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，就叫做运化水湿。所以如果我们脾虚了，那么运化水湿的功能也会跟着下降。那这个时候体内的水湿就会积聚下来，水湿慢慢的就积聚成了痰，所以喉咙就会有吐不完的痰。当我们认识到这一点，就知道治疗这个痰多的问题，一定要健脾除湿，把这个脾运化起来，这样子运化水湿的功能才会增强，这个水湿才会减少，痰也就没了。那第二个方面呢，就是这个痰的特性叫做阻滞气机，意思就是说气躲在里面，反过来会影响痰，很难排出去，所以就会说气滞湿阻，它们是相互影响的，也是导致这个痰老是去不清的原因。所以我们要想去除这个痰湿，就要用健脾祛湿理气的药物，将它们组合在一起，才能把这个痰湿标本根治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代茶饮，平时把它煮一煮当茶喝，可以起到健脾行气、燥湿化痰，把脾运化起来，湿就会化掉。首先我们准备几个金桔，金桔是重要的功效之一，它不但可以生津止渴，还可以提高人类肝脏的解毒功能，可以加快人体内的酒精毒素的分解与代谢。人们喝酒以后多吃一些金桔，就能够快速的解酒，能让人们在喝酒以后出现了头晕、头痛以及恶心、呕吐等不良症状很快好转。第二，可以提高人体免疫力，平时多吃金桔还能有效的提高人体免疫力，因为金桔维生素 C 含量特别高，这种物质具有超强的抗病能力，而且它能够促进人体免疫细胞再生和代谢，提高免疫细胞活性。另外，金桔中含有多糖和黄酮类物质，也能提高人体组织，对增强免疫力有很大的好处。第三，可以保护心血管，平时多吃金桔还能有效的保护人类的心血管，因为金桔这种水果不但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它还有一些维生素 P， 这两种维生素被人体吸收以后，可以增加血管的柔韧性，也能清除血管壁上积存的垃圾与毒素，可以防止血管破裂，也能降低动脉硬化与冠心病的发生几率。第四，可以保护皮肤，防衰老。对于女性朋友来说，食用金桔对于女性的皮肤也是有很好的滋养作用，可以帮助人体防止黑色素的沉着，增强皮肤的通透性以及弹性，防止皮肤的松弛以及皱纹的出现。不仅如此，金桔还可以防人体衰老。第五，可以降血压。对于老年人来说，食用金桔还有着降血压、降低血脂以及胆固醇的作用。金桔还能够增加人体抵御寒冷的能力，可以帮助我们预防感冒、咳嗽。金桔清洗干净，把它对半切开，放入碗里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雪梨。雪梨第一可以排毒防癌，雪梨中含有大量的膳食纤维和一定数量的果胶，可以把人体内的多种毒素分解。另外，它对人体内的亚硝酸胺和黄曲霉素等致癌物质有很强的分解作用，可以预防癌症的发生。
第二，可以清热去火、止咳化痰。雪梨是一种性质寒凉的水果，能滋阴润肺，而且可以起到化痰止咳的作用。第三，可以补充水分，它能为人体补充丰富的水分，而且能清热解毒，防止夏季中暑症状的发生。第四，可以美容养颜。雪梨所含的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、维生素 E、有机酸、微量元素物质对肌肤有很好的保护作用。加上梨含有大量的水分，因而吃梨可以润泽肌肤，能够改善皮肤干燥的情况。第五，可以润肠通便，每个梨约含10克膳食纤维，满足人体每日膳食纤维需求量的40%。膳食纤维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有助于预防和缓解便秘，还有助于控制血糖血脂。梨我们只需要用半个对半切开，把这个中间的芯去除，然后把它切成小块。切好的梨块把它放入金桔那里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几个红枣，红枣可以第一，益气补血，红枣有助于12经络通畅，补气补阴，对于四肢乏力、经悸等都有很大的帮助。红枣有养血、益气、安神、润心肺、补五脏、治虚损等功效。第二，可以强身补肾，红枣含有丰富的黄磷酸醛苷，有扩张血管的功效，同时还可以改善肾脏供血量，强身补肾。第三，可以抗老化，红枣含有丰富的褐藻酸以及多种抗氧化物，包括黄酮类化合物、多酚类、酸枣仁、皂带等，都有助于抗老化、防癌。第四，可以有益心血管，红枣含有黄磷酸醛，可以增加心肌收缩力，继而使血中含氧量迅速增强，加速新陈代谢。第五，可以补脑，有助于改善记忆力以及学习的能力，抗抑郁，改善失眠，有益心血管和脑部健康。把红枣核剪掉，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养生壶，把所有的食材全部倒入养生壶里，然后加入大约1500毫升左右的纯净水，按花茶的键煮上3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麻烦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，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你的支持。差不多煮熟的时候，加入1勺冰糖，冰糖也可以止咳化痰。把冰糖煮至融化之后，这一个雪梨糖水就煮好了。煮好之后，趁热把它倒出来饮用。它被称为咳嗽克星，早晚喝一点，止咳又化痰，祝你秋冬不咳嗽。今天这一道润肺止咳糖水就分享到这里，大家在寒冬的季节一定要注意身体，及时保暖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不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每天会为你分享不同的美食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